我其实云端上应该也有放光线哈、哦，这个是业绩后来有提到，这个我想自己再加一下。光线颜色这个颜色的部分上个礼拜也有 ，OK 哈、哦，Clear Format 在这里。所以如果你假设啦哦，你实在是记性不太好的同学哦，云端上都有。不过我建议哦，你们回去的话还是尽量用自己的方式去整理一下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要加那个红色的框线该怎么做？其实哈、哦。程式只有一行，哎，真的只有一行哦，而且写的方法非常简单哦。如果我今天呢，希望怎么样？第一个就是在这个范围加上框线 ，OK。不过底下这两列啊，我想先把它删掉了，因为这两列其实说明一点意义都没有哦，删掉，不然放在这有点碍眼 ，OK 哈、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哦，其实比较符合资料。库的规范哦，栏位名称可能要加，所以这边也许你再补个姓名两个字吧，哈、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要加框线，从 A1 加到 H8， 所以撰写的方法一，先切到什么 Visual Basic， 二的话呢，我就是插入一个程序，因为我要把它做一个按钮好了，按钮按下去自动那个范围加框线，所以呢一定是 Sub 啊，名称的话给它一个叫加框线好了，然后后面就是实现。红色好了 ，OK 哈、哦，类似一个叙述。那这个名称你可以自己取，加框线，好、哦、，OK， 按确定，它会帮我增加一个 sub， 名称就是这一个，有没有 ？and sub。那再来呢，我就直接在这个上面撰写，所以一般习惯按个 tab 的话就下一阶哈、哦，在这个底下我要开始写程式了、哦。那写什么程式呢？就是呢，帮我怎么样呢？帮我在我先把它往上一点点，好像看比较清楚，然后往下拉一下。我要在这个范围，哎，所以以后哦，这个范围怎么叙述呢？其实就我刚刚讲 range 哦，所以您就打一个 range， range， OK， 刮弧。那范围的话从哪里呢？从 A1 冒号到 H8 好了，哦，然后记得哦，是一个字串哦，所以前后都要双引号，后刮弧，点什么呢？画框线，哎，框线的话呢，上礼拜讲过嘛，哦，打个 B 就可以了。这边会显示出来，就是 borders 有没有？哎，上礼拜 C 的部分嘛，哦，框线哦。那加 S 主要是它不止一条框，不止一条线，所以 border 加 S。OK 啊，其实我是建议啦，点下去用选的一定不会错。OK 哦，你自己打的话反而会错。点下去之后的话呢，哎，再来的话它会跳出哦，关于这个框线要做什么设定有没有？啊，里面的话呢，其中有一个就是你要变更它的颜色。那我们直接就选什么呢？它的 borders 的颜色目前是没有颜色，所以我把它加个颜色好了。哎，加个什么颜色呢？红色。那红色怎么加？还记得吧？我上礼拜特别强调，如果在 VBA 里面呢、哦、要加颜色的话，你要记得一个函数就够了，就 RGB， 好、哦，非常好记。当然在 VBA 里面哈、哦、要加颜色还有很多方法啦，不过我是建议你干脆不用记那么多。说真的，程式深的越我的习惯是越少越好 ，OK， 关键的地方记就好了。那有些东西哈、哦，说真的不是那么重要哦，暂时你不知道没关系。啊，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哈、哦、，Google 一下也有，哎 ，VBA 空一格，哎，颜色好了，其实也会有一堆相关的说明哦。啊，不过我是建议啦，你就记那个 RGB 的 RGB 刮弧，后面的话呢，给红色的话有没有？就最多嘛，哦 ，R255 有没有？没有绿色，没有蓝色，有没有？哎，后刮弧一下，这样子的话，我颜色就设定好了。哎，你想说程式写完了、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就这样一行而已哦。OK 啊，最后的话，当然我们按钮还没做嘛，所以我就直接执行看看，有没有放在这个 sub 里面哦？按个执行，哎，光线，哎，不对。